市区中的一个庙——月海青庙，来拜月老。没水。 好丢脸的！我刚。好兴奋啊！I need to keep your phone. 有点太暗了。我要近一点吗？需要有点灯光。那我要近一点吗？近一点。9块钱的玉米热狗。 去海边要盖的，去哪里？海边会盖，小朋友可以盖起来的。盖起来，沙滩，这什么？盖起来，沙堡，对。那个饼干，什么饼干？下一个。欧洲人很喜欢吃，什么都会配的。早午餐，奶油。不是，没有一个种类。淀粉。精致蛋糕，面包。对，面包。每个饭店都会有的。你今天还问我，那个饭店有没有什么可以干嘛的？游泳池。男生会做的事情。刮胡子。玩游戏，但是要主牛湖兔，没了，我会笑脸，应该算是吧。好，对。那个哭，他是个什么人？好，跳过，应该算 OK。面无表情，帅，扑克脸，笑不出来。什么啦？笑。Smelly。吃到咖啡，如果太怎么样？突然皱眉头。酷。走路。Hi Maggie. Say hello. 走，我过去。呵呵。哈哈。回家。